每队派出一个人呢进行同时挑战，我呢会按顺序来报题目，参与者呢用画画的方式来进行记录，记录完毕之后呢我们会随机报出序号，参与者通过抢答器抢得答题权，答对的话就可以积一分。这一轮我们要有请的是雨宁和老秦。好，哦，来，不要慌不要慌，请注意它的速度会非常快，所以就简笔画就好了。好，不要紧张啊，不要紧张，来，挑战开始。一号运动鞋，二号面膜，三号伤口上撒盐，伤口上撒盐。四号葡萄干，五号跳跳糖，五号跳跳糖，六号鸡飞蛋打，七号纸巾，八号棒棒糖，九号王鹤棣，九号王鹤棣。十号蒲公英，十一号草莓，十二号增高鞋垫儿，十三号鞭炮，十四号牛仔，十五号狗急跳墙。慢点慢点慢点。哎呀，十六号快递，十七号雀斑，十八号蹦极，十九号珍珠项链，二十号大米，二十一号外星人，俩画的一模一样。二十二号弹剑刺，二十三号手表，二十四号皮蛋，二十五号购物车，二十六号孙悟空，二十七号面粉，二十八号手机，二十九号小龙虾，三十号大大大大大大红包，大大大大大大大五个大，我的天哪！哇！一堆象形文字，来来来来，趁着这个好。首先第一题，因为刚刚迪哥他们队获得了胜利，所以第一题由雨宁来答。好，第一题由雨宁来答。来，请听题。八号，八号。棒棒糖。棒棒糖，回答正确。漂亮，好。哇哦！下面手放在抢答器上。好，来，准备，准备。十五号。好，来，老秦回答。好样的。好样的，先。十五号。先猜一个。来，来，你来，你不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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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能离开他。来，三、二、一。十五号。你咋不说话呢？你咋不说呀？你咋不说话呀？哎呀！你说呀，好，继续抢答雨宁。狗急跳墙，狗急跳墙，回答正确。漂亮。啊，他猜的不是人吗？这是王鹤棣。对，不是，你告诉我，他画王鹤棣和画狗急跳墙画的一模一样。哎，你俩画的一模一样。不一样。这带助跑的，这是带助跑的，这个是带助跑的，你没看见吗？ You what？ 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好，现在二比零，二比零，有机会啊！手放抢的器上，不紧张，手放抢的器上。我跟你说，你有机会，因为雨宁有两雨宁有两个没听着。Okay, OK， 加油啊！来，嗯，我有七八个没听着。好，来，请听题，二十二号。好，来。老秦，这是那个另外一位，
键刺。回答正确。我真的要给大家看呀，这是弹键刺，多弹键刺啊！好，现在2-1，来，手放抢的记账，不要紧张啊，来，16号。16号是什么？这是啥呀？这个是快递啊，快递。哪有快递啊？有。快递，回答正确。好像有。好，来，来，2-2，来，直接往下按，不要再抬起来一下再按。来，请听题。21号。好，来，雨宁。看 ，OK。外星人，外星人回答正确。手放抢头器，来来准备。25号。好，来。哇，这就是他没听到那个。完蛋了，啊，空白。25号是。小汽车，小鸡翅。小汽车，小汽车，没这个题啊！回答错误啊！来，购物车，购物车，回答正确。哇，太牛了！好，还有一题，我们要换题型了啊！来，好来，准备。30号，好，来。大大大，哎，超大的红包，不是不是，大红包吗？五个蛋，不对，回答错误，啊，这么严谨吗？来，大红包，大红包，回答错误，五个，大红包，嗯，大红包，回答正确。好严谨啊，咱们太严谨了。好，现在呢，请各位拿着你们的题板，还是你们下一个题型是要找号码了啊，比谁手快。我们的第二轮呢，挑战将会升级，我们两队都使用的是专属金锤子，并且根据我给出的关键词物品，挑战者需要找到相对应的金蛋序号，并用锤子砸开金蛋进行验证，优先砸对金蛋的那个人获胜。而这一轮的比拼也请我们现场的嘉宾们来一起试一试，无论是金蛋里砸对什么，今天淘宝都通通送给你。电视机前的88 VIP 会员们也可以上淘宝参与同款砸金蛋赢大奖的活动。一下苍老了很多。这里面就没有不存在抢不抢答，你就去找准那个去砸，谁先砸谁就赢，好不好？准备啊，听好题啊，听好题啊。请问手机在几号？对不对？他砸的是28号。28号是回答正确。哇，酷！下一题，请问运动鞋在几号？哇，他砸的是1号，1号的答案是运动鞋，漂亮！哦，刘宇宁加1分。请问面膜在几号？哇 ，yes， 对了，这个其实跟在哪个位置，因为他们俩都还挺记忆力都非常好。面膜回答正确。好，最后一题，请问。手表在几号？他砸的是23，是老秦对不对？对，他画的很像那手表。23是手表。回答正确。哇，太牛了！
太牛了，太牛了！牛啊牛啊！牛啊牛啊！